欢喜。文旦，我一定会好好做你的家后。万丽，你该冷静嘞。我要结婚的对象，并不是你。你讲的话，敢是真实的？无唔对。是什么人？什么人？你讲，你讲。这你无需要知影。我已经决定明仔载要结婚。我恨你，你骗我！骗你什么？你头一摆甲我发生关系以前，你这么怎样？你讲要甲我结婚？无唔对。但是后来我真反悔。你反悔什么？你骗我！你唔是处理。那安尼，你哪要甲我同意？你是放荡。我是真心地爱你，你甲我当作铁道面。